你家空调是不是风量小、噪音大、声称能耗低，但月电费超出预算？重点是清洁起来不方便，时间久了吹出来的风都有异味。想要解决这些问题，把健康搬回家，那格力1级云加挂机你真的不能错过。有很多空调打开好久，房间温度都没有变化，等于开了个寂寞。可它不会，循环大风量上下扫风，7档风速随意调节，冷热风快速到位。在夏天从外面回到房间，开启强劲档，玩会儿手机的功夫就凉快了，是真的可以短时间内平衡房间温度。那肯定会有人问省不省电？我告诉你啊，是真的很省电。格力1级云加采用全直流变频技术，动力输送稳定强劲，同时还能做到节能省电，这样就不用为了省电半夜关掉空调，留下后半夜的骚扰了。静音档运行时噪音低至18分贝。即使是睡眠浅的朋友也可以安心入睡，再加上配备的4种睡眠模式：深睡模式、舒醒模式、午睡模式和 DIY 模式，更懂你的睡眠。同时创新使用56摄氏度净菌自洁系统，凝露、结霜、化霜、干燥，56摄氏度高温杀菌，5个步骤深层清洁蒸发器。除菌率高达99%，让空调更洁净，出风更健康。同时，进风口过滤网一体化设计，方便日常拆洗。这样一台性价比如此高的挂机空调，我实在挑不出毛病了。你的卧室值得拥有哦。